豹多肉怎么养？因为海豹多肉植物的外形和颜色以及它的斑点跟真正的动物海豹有很多相似之处，所以起名叫做海豹多肉，属于多肉植物中的一种景天科天井樟属的多肉植物。养殖方法没有大家想象中的那么难，还是比较容易养殖的。首先我们先说一下浇水的问题。海豹多肉的叶片中富含着大量的水分，抗旱能力比较强，因此浇水的时候不用太勤。多肉海豹比较喜欢松软透气的土壤，在幼苗时期的海豹可以用营养大一点的腐殖土加上少量的颗粒物就可以了。